关于现在有小提琴，你虽然这么近，但是你申请的话，你离家最近是最晚的一个，知道吗？你也许可能是七点五十几。我想找一下。老师不认识我，啊？那个老师怎么不认识？他，我放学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干啥？给你读呀。给你读呀。读呀。你读一个。还有汉堡。嗯？还有汉堡。那汉堡我不吃。Daniel，Daniel，老爸。你读过呀？好了，来，他俩认识一下。等一下。好了，你读过呀？你读过呀？你读过呀？读过呀。嗯，读过呀。不认了。不认了，读过。你哪读过？你读过呀？Tyro。你读过呀？Tyro。嗯。他的名字是 Tyro。Daniel。嗯。Daniel，你读过呀？Tyro。嗯。等一下，你看这个戴口罩的这个。好，走了，拜拜。Daniel，开车。啊，走我。这是 umbrella。嗯，一个屁股一缩，疼不疼我？快点开车啊！